好，诸位同学，大家好。好，今天我们的分享开始。是上官同学上一次提出来48愿、53参跟16位正士的表法，我们学到仪式。今天从15开始，神通花菩萨表度化众生究竟方便。念老指出经中游步十方行前方便，就是神通花菩萨的表法所在。这些如来智慧神通道理与念佛法门呢，不需要一步一步慢慢爬阶梯式的证得，而是只要往生就一时具足。这些事实真相必须是我们念佛人最重要的概念，我们的信念才会坚定，才不会受外面种种的影响，对净土产生怀疑，甚至于改学其他的法门，那就完全错了。其他的法门确实是要一步一步看你能放下烦恼习气多少，渐渐向上提升，跟净土法门不一样。有人问我，禅宗明心见性，见性成佛，这是圆满的法门，没错。那净土宗不能明心见性，好像在表面上看的时候不如禅宗，实际上禅宗10000个人修难得有一个人成就，净宗10000个人修10000个人成就，他成就的比禅高，是真的不是假的。所以这个法门叫难信之法，极容易修，但是最难相信。去相信的人不是普通人。佛在大乘经上告诉我们，每一个念佛往生的人都是过去生中曾经供养无量诸佛如来，这一生遇到这个法门，得到无量诸佛无来如来威神加持，他才能信，他才能发愿求生。没有诸佛如来的加持，他这个心生不起来。为什么？他的业障太重了。像禅像教那样消业障，他还得消无量劫，然后
他学禅、学教，功夫才能得力。啊，为什么今天学禅、学教功夫不得力？善根福德不足，不具足，烦恼习气太重。啊，佛法的入门从无我，你还有我，把这个身体当我，你就入不了门。啊，入门是什么阶级？什么身份呢？小学一年级。我用比喻来说，大家好懂。在大乘佛法里，实性为初性为，实性是小学。从一年级到十年级，它是一年级，一年级破身见，啊，知道身不是我，像《金刚经》上所说的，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这是什么阶级？这是初性位的菩萨，啊，大乘小学一年级，我们能不能做到？你用一生的时间精力，你能把这个破掉吗？啊，身界没有了，边界没有了，边界什么对立，跟人不对立了，跟事不对立了，跟一切万物不对立了。说起来容易，做起来多难啊！还有成见放下了，成见自以为是。啊，成见在佛法里分因果。啊，因上的成见叫见取见，果上的成见叫见取见。啊，幕后一个所有不正确的看法叫邪见。这五种见，啊，身见、边见。见取见、戒取见、邪见，统统放下了，你才是一年级的学生。啊，别人修这个法门，我都给他顶礼啊，我佩服啊，他可以做得到，我做不到啊。啊，这个路我尝试过啊。我搞了二十多年了，最后觉悟了，这个路不是我走的，我走不通。啊，真正回过头来修净土，啊，发现这条路走得通，为什么？待业往生。啊，你这些烦恼习气没有放下，可以往生。啊，往生到极乐世界，老师好，同学好。老师是阿弥陀佛，同学是诸大菩萨。这个修学环境好，所以容易成就。啊，极乐世界，烦恼没有了，慢慢习气也没有了。那个地方的身不是肉身，我们今天的身阿赖耶的相分，物质现象，需要饮食，需要睡眠，啊，需要医药。极乐世界不需要。啊，为什么？身是法性身，不是阿赖耶识的相分，是自信的相分，称心的。啊，凡是称心就没有变化。啊，我们这个地方的身体刹那刹那在变化，是生灭身，生灭身。极乐世界不生不灭，极乐世界无量寿。
到达极乐世界，得到阿弥陀佛本愿威神加持，你的智慧、神通、道理等于法身菩萨。换一句话说，也真的，你就是法身菩萨，不是你真的，是阿弥陀佛加持给你的。所以这一点，我们要感恩阿弥陀佛。啊，在极乐世界修行容易成就。啊，我们是换一个道场，这个道场障碍太多，我们没有能力化解。极乐世界没障碍，好处在此地，啊，很容易修得。神通花菩萨在此地表法，有不设防。游是旅游，今天讲旅游，到什么地方去旅游？到十方诸佛刹土，阿弥陀佛每一天可以说，每一分、每一秒，化无量无边身。为什么？去戒引十方世界念佛众生往生极乐世界。佛要不去戒引他，他不知道极乐世界在哪里，他找不到。啊，那么佛发过这个愿，真正求生极乐世界，临命终时，阿弥陀佛一定来接引他。这个阿弥陀佛是弥陀佛的化身。啊，阿弥陀佛的真身在极乐世界如如不动，化身来。啊，凡是每一个往生到极乐世界的人，跟阿弥陀佛见了面，你就进入阿弥陀佛的讲堂。这个我说过很多次，进入讲堂我们是凡夫，在讲堂里面一定证得究竟圆满的佛果，也就是说听阿弥陀佛讲经说法，你成佛了，你才会离开讲堂。啊，进讲堂是凡夫，离开讲堂就毕业了，你就成佛了。啊，比禅宗大彻大悟高明多了。啊，那么在讲堂里面没有毕业，也能够像阿弥陀佛一样，分无量无边身。阿弥陀佛分身是去接引众生的。那么这些众生在讲堂里面得到阿弥陀佛威神加持，智慧神通道力跟阿弥陀佛差不多相同。他们分身干什么？分身到十方世界去修福修慧，啊，供养诸佛如来是修福，听诸佛如来讲经说法是修慧，佛慧双修，每一分每一秒，他接受一切诸佛如来的教诲。接受一切诸佛的加持，啊，诸佛如来接受啊他的供养，给他增福，讲经说法帮助他智慧，你就晓得极乐世界修行一天，
在我们这个世间修行无量劫都达不到的，我们不能分身啊，我们在这个世间找不到善知识，到极乐世界时十方诸佛随意，你想去就去啊，一尊佛给你讲一个法门，你同时可以学无量无边无数无尽的法门，统统学会了。所以这个地方引念老的话了啊，我把这个文念一念，这些如来智慧神通道理与念佛法门不需要一步一步慢慢爬阶梯式的真的，这太慢了啊！而是只要往生呢，就一时具足啊！在我们这个世间，禅宗大彻大悟，明心见性，自古以来有几个人？在我们这个时代里头，没有一个。啊，虚云老和尚大家知道，他得定没有开悟。啊，他生在兜率天，亲近弥勒菩萨，这是真的，不是假的。你就晓得大彻大悟多难。啊，可是有一个真正念佛大彻大悟的，没人知道。海贤老和尚，啊，什么样的条件才大彻大悟？大乘教上佛讲得很清楚，只要你能够放下执着、分别、起心动念，你就大彻大悟，你就见性。这四样东西就是四大烦恼，这个东西放下了就成佛了。所以说一切众生本来是佛，这四样你统统具足啊，你就是六道凡夫啊。你试试看能不能放得下。八万四千法门，八万四千种不同的方法，不同的门径，一个方向，一个目标，无非就是放下起心动念分别之处。那么净土宗用什么放下？用一句阿弥陀佛啊，用这一念把妄想分别之处统统放下，我心里头没有那些东西，只有一句阿弥陀佛，行，你到极乐世界去了，到极乐世界就成佛了啊，这个容易啊啊！禅宗是一法不离，有阿弥陀佛也不行啊，你还有一法，阿弥陀佛也没有啊，这个难。为什么呢？有虽然没有，到最后做空啊，什么都没有，执着空，执着空错了，还在六道，出不了六道轮回。六道哪里？四空天啊，这个功夫也很了不起，在四禅上面呢啊，四禅八定呢，它是四空定。啊，这个地方没有佛法啊，完全靠自己，得不到佛力加持啊，跟极乐世界不能相比世出世间一切法，大乘最究竟
啊，现在有没有大乘？没有了。为什么？小乘都没有，哪来大乘？啊，小乘是小学，大乘是大学。释迦牟尼佛一生教学分四个阶段，阿含是小学12年，方等是中学8年，比我们现在都长。啊，大学般若22年，啊，最后是法华涅槃，那是研究所，也是8年。讲经教学49年了，一个层次一个层次提升了。啊，那个时候的人起心了，世界安定，人少，啊，地大人少。3000年前，中国周朝时代。啊，人心淳厚啊，人生活在大自然，没有这么多妄想杂念的。啊，所以佛用这个方法度了不少人。啊，真正大彻大悟的人不少。啊，当然没有彻悟，大悟、小悟的人多，普遍都是。所以社会安定，天下太平。啊，今天收获了精神教育，偏重在物质文明。啊，物质文明的。真的是突飞猛进，日新月异啊！但是精神生活，有些人说停滞在石器时代，也就是说，我们把精神文明完全疏忽了，完全不重视了，所以今天的人怎么样？富不乐。贵不安，这心不安。啊，那么在中国过去，不但是富贵人心安理得，平民百姓也是心安理得，所以他社会祥和，他不一样啊。啊，今天失去平衡了。啊，平衡的发展是好的。啊，像一个人一样。啊，两个手很能干，两个脚残废了。啊，或者两只脚很健康，两只手残废了。今天现象这样。啊，不是一个真正健康人，严重残废。啊，你看他衣食居住，表很丑。啊，不是一步一步向上爬的，在人道他就超越了，他到极乐世界去了。啊，他不需要一层一层上去，人道上去天道四王天，再上去桃李天、夜魔天、啊斗率天、化落天、他化自在天，上去四禅、四禅18层天，啊不是这样上去的，他从人道直接到极乐世界，啊完全超越六道轮回。超越十法界，
这是一条捷径啊，俗证啊，不是一层一层的证，他立刻就证到佛的果位，妙用，到极乐世界，智慧神通道理跟阿弥陀佛几乎是平等的，阿弥陀佛能办的事情他们都能办，向内求不向外求，表本自具足啊，慧能大师开悟了，为我们做证明，证明华严经上佛说的一切众生本来是佛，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妄想就是起心动念，执着就是分别执着，因为你有起心动念，有分别执着，你变成六道凡夫。怎么成佛呢？把分别执着起心动念放下就是。再从理上讲，一念就成佛，问题你肯不肯放下？很想放下，实际上放不下，名闻利养样样都有啊，这个世间所有一切的都是假象，但是他贪着啊，他还要跟人争，他放不下啊。六道从哪来的？就从放不下而变现出来的，放下没有六道轮回，也没有十法界啊，只有常寂光，常寂光是真的，常寂光是万事万法的本体，不生不灭啊，本自具足。具足什么？具足全宇宙一切法，啊，一现一切现，同时具足，没有先后。啊，佛看到了，不但佛看到，佛说，八地以上都看到了。啊，华严讲菩萨的结位，51个。啊。是信小学，是住中学，是回向高中，是地大学，等觉博士班，这么一层一层往上去啊！但是到西方极乐世界就全证得了，51个戒位的时候，你同时得到，没人相信啊！全教菩萨都不相信，阿罗汉、辟支佛不相信啊，化身大师相信，为什么？他们证得了。所以能信净土的人不是凡人啊，海贤菩萨给我们做出最好的榜样啊，一句阿弥陀佛不认识字，从来没有念过一部经，也没有听过一部经啊，凭什么这一句佛号他能证得究竟圆满啊？任何大乘经典你就问他，你念给他听，他讲给你听，绝对没有讲错啊！跟慧能大师一样，慧能大师不认识字，你把经念给他听，他讲给你听啊？为什么？因为那是智慧，
是自性上本有的，不是外来的，不需要学习的。只要放下妄想分别之处，就能够横超俗证妙用，通通现前。所以花在佛法当中表演，植物先开花后结果。啊，往生极乐世界是因，到达西方极乐世界，神通、智慧、道力都是果，通通现前。啊，只要到极乐世界，全都现前了，所以它快呀，不要通过一层一层的，一证一切证的。啊，所以因果同时。念佛往生极乐世界，即具有弥陀圆满智慧神通道理，除此法门之外，别无他法能为之，所以称为特别法门。啊，对极乐世界要有很清晰的认识，你不认识它，你不相信。啊，我用了三四十年的时间才把这个事情搞清楚搞明白，不容易。所以他说难信之法，我相信。我26岁学佛，40多岁才相信净土，真难。禅云法师介绍给我，我不反对，但是我有疑惑。李炳南老居士劝我十几次，我也没接受。啊，什么时候接受了？我讲《华严经》，讲到一半，有一天突然想到，文殊普贤是我们心目当中最敬仰、最佩服的这两位大菩萨，他们学什么法门？啊，到华严经去找，找到最后40华严第39卷，看到了，这两位大菩萨也是往生极乐世界成就的，我们感到非常非常惊讶。啊，然后把华严经从头到尾再仔细看一遍，不一样了，看出来了。啊，看出极乐世界这个方法是华严经的浓缩版。你走这条路的时候，马上就得到圆满的成就。啊，为什么？因为你自己本来是佛，你自己本来不是佛，做不到。自己本来是佛。啊，怎样帮助你回归到本来就是，净宗这个方法无比殊胜。啊，这是阿弥陀佛慈悲，慈悲到极处，一切诸佛都是按部修班的，慢慢来，像读书一样，一年级、二年级、三年级，慢慢来，帮你提升，这是速成班。啊，完全是因为你自己有佛心，你自己本来是佛，他才能办得到。你本来要不是佛，做不到。啊，本经第六有续命同愿，第七天耳同愿，第八啊，这个第七天眼，第八天耳，第九他心，第十神足，皆是具体的神通化表发的体现。啊，如来果地上的神通，六种神通通通具足啊！啊，又第十一遍供诸佛，这讲到十方世界去供佛，分身去的，要不然你怎么会变呢？
啊，更是世世无碍法界。阿弥陀佛是普遍戒因众生，现无量无边身。极乐世界每个人现无量无边身去供养诸佛，去听经闻法。啊，那么这是如来神通道力加持所得，这个如来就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的恩德太大了，无与伦比。啊，连等觉菩萨、华严长子、普贤菩萨都要求生极乐世界，这还有什么话说？我是看到这些事情才真正相信啊，才真正发愿求生净土，十大愿望广修供养你们，尽在此于一念前并供诸佛，这才能圆满。不到极乐世界，你要做到哪一辈子才圆满？到极乐世界，一念之间就圆满。啊，另外第二十四，莲花化身，即是念老所说的神通化，表神通力，即万恒之德化。此莲花就是自信的花，自信神通花啊，自信清净平等如之花。细说此神通花的功德，在经文《宝莲佛光》第二十一品啊，后面经文会说到。第三十七，一舍自知也，也是神通化的体现啊，也暗喻修行者应淡泊世间衣食供养，莫为此假象而舍弃自性无量神通供养啊。那么海鲜老和尚给我们做出最好的榜样，释迦牟尼佛在世三衣一钵，树下一宿，日中一时，啊，我早晨起来有人问我身体好不好，我得给他的回答，这个臭皮囊时时放在心上就完了。啊，你为什么不问一句你念佛有没有间断？啊，念念把身体没有忘掉，身是六道轮回的根，你什么时候能脱离六道轮回？啊，必须念念不忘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就是自己的真心。啊，念阿弥陀佛就是把真心念出来，把自信念出来，这个重要啊！身体不要去想它啊！如果你要相信现代科学家所说的，佛法早就说过，境随心转啊，身体是境界里头
第一个最清净的心情，你的心念好，全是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怎么会生病？哪有这个道理？啊，念头转了，所有带着病毒的细胞统统回归自信。那病毒完全没有了，身体自然健康，要相信啊！啊，海贤老和尚在18岁的时候还没出家，啊，这个腿上长了脓疮、毒疮，什么医药都没有效。这个时候他已经觉悟了，跟他妈妈讲不要找医药了，这个是冤孽病，我们一般讲业障病，是自己罪业现前的。那么听说观世音菩萨大慈大悲救苦救难，他就一心念观音菩萨，念了1个多月传好了，是他非常相信菩萨救苦救难是真的，不是假的，不是骗人啊！只要你真心，他1个多月那么严重的疮病好了。我们身上有病念观音菩萨为什么念不好？一定要去找医药找医生，我们没有信心，他有清净的信心啊，纯净纯善的心，与佛菩萨感应到交，我们半信半疑，甚至于完全相信医药，不相信佛菩萨，所以念佛菩萨不灵，就这么个道理。啊，学佛没有其如金藏，天天念经不知道经上讲什么，所以不得受用。啊，古人有不求经的意思，他什么？他修定，他用念经的方法修定，把自己妄想杂念念掉。啊，不念经会胡思乱想，念经念得清清楚楚，了了分明，没有意思，这是修定。这样念经，所以读书千遍，其义自见，自见就是开悟。啊，因定开悟。那是一个好方法，无论什么根性，就天下无难事，只怕不专心，专心就没有难事。啊，一心称念，时间久了，豁然大悟，明心见性了。海鲜念大，明心见性。啊，我们在光碟上细心去观察，他什么时候明心见性？啊，我的看法应该是40岁左右，他就到这个境界了。那为什么？这个人老实、听话、真干。我这一生遇到的很多人，要用这个标准来衡，一个也没遇到。啊，老实听话真干的人，千万人当中难得有一个。
啊，这种人遇到了，要是教他一句阿弥陀佛，肯定像海鲜和尚一样。啊，我们要想成就，它是标准，要细心去读这个书，这个永思记，或者是听观体，用心，最重要的地方把它记下来，一条一条记下来，干什么？我要学习。啊，天天听，天天学。啊，一年、两年、三年就不一样了。自己要真干的，首先是自己得度，然后你就可以度你家人。啊，佛度有缘人，真正接受，因为他看到你的榜样。你真的转变过来了，他相信。啊，你自己没有做到，劝别人，别人不相信。啊，自己做到了，别人相信。再看下面这一段，第六段，东南西北，四方大士的表法。啊，以上四维，善思维、慧辩才、观无著、神通化，这菩萨表法了，依据念老所列经典而言，皆为东南西北他方世界来此示现的在家菩萨，即随后啊他方世界大士皆来示现，呼应了四十八愿第十七，诸佛称叹曰：“十方世界无量佛刹，无数诸佛都赞叹阿弥陀佛，谢助阿弥陀佛戒引众生往生净土。”那就是他们在十方世界时时刻刻、在在处处讲经。劝导，讲什么经？讲净土三经，像释迦牟尼佛一样，我们才知道有极乐世界，才知道有阿弥陀佛。那么在这里，我们要重点学习怎样落实，要学会称赞祝福。谁是祝福？一切众生是祝福啊，所以不可以回谤别人，不可以批评别人，啊，要懂得赞叹别人，称赞别人，要学着。海鲜老和尚一生从来没有批评过人，没有说这个好那个不好，没有，他心目当中人人是好人。为什么？一切众生本来是佛，他怎么不是好人？你从本性上看，本性本善啊，本性都是佛性，要从这上看人，然后才能够修礼敬诸佛啊，不善的人、不好的人，他是被污染的，习性不是本性，这个道理要懂啊。他本来是善的，本来是好的啊，很可惜没人教他啊，父母疏忽了，老师疏忽了啊，没有能亲近到善友
是这么个原因啊，心相近，习相远。这个道理要懂啊，明白这个道理，人人都可见。看别人长处，不看别人缺点。啊，别人的善恶，如果都不知道，那你是白痴。知道是智慧，如如不动是德行。啊，知道你喜欢你讨厌，那就造业。啊，善业就造三善道，恶业就造三恶道。六道轮回是自己造的，自己天天在造，念念在造。如其造六道轮回的业，为什么不造极乐世界的业？念念是阿弥陀佛，是造极乐世界的业。啊，念念是这个好那个不好，就造轮回业。啊，那我们冷静想想，特别是晚上睡觉之前，啊，好好想想，我这一天造六道轮回的业多，还是造极乐世界的业多？这两下一比较，将来到哪里去，清清楚楚，了了分明，不要去问人。不要去问佛菩萨啊！极乐世界阿弥陀佛慈悲到极处，你临命终时一口气还没断，真正能忏悔求往生，通通都得度。这法门殊胜，无法想象，那不可思议啊，全是真的，不是假的啊！所以我们要学会赞叹别人啊，不要批评别人。实在讲，没有资格批评别人，我们在迷啊！啊，海贤已经大彻大悟，明心见性，他都赞叹人，没有批评，何况我们。下面第七段，光音菩萨表常寂光，无量光明。啊，光中极尊是光音矣。啊，音是精华。啊，精华的精华，光中极尊。这是十方诸佛对阿弥陀佛的赞叹啊，赞叹就是劝我们要往生极乐世界，亲近阿弥陀佛，用意在此地啊。阿弥陀佛所以称为光中极尊，因为其光明是自性光明，其净土就是常寂光土，虽有四土之分，实则因其本愿威神道理故，四土都在一片光明当中，就是常寂光遍一切时、遍一切处的光明中啊，所以才能够一念前遍供无量诸佛，因为往生极乐即与一切诸佛同处常寂光中。这几句话说得很好啊，是真的，不是假的啊。上官同学他心细，他的心清净，
啊，他能看得这么清楚，很难得。啊，长期观察了，就在此地，遍一切时，遍一切处，在《华严经》里面，代表长期观毗卢遮那佛。毗卢遮那是梵语，翻成中国意思就是遍一切处，啊，遍一切时。我们已经讲时间和空间，啊，遍一切时空，它是一切法的本体，离开它，一切法都不能建立。啊，我们常常用屏幕做比喻，啊，我们学习要用电视，要用电脑。屏幕就是长寂光，万法就是屏幕上所现的相，相是假的，相有生灭，长寂光没有生灭，啊，所以屏幕不生不灭，但是互相不妨碍，啊，形象不妨碍屏幕，屏幕不妨碍形象。啊，互为体用，从现象让我们知道有本体，从本体让我们知道会现象。啊，慧能大师开悟的时候说过：“何其自信，本自具足。”这是说一切万法是自性里头本有的，虽然有不现象。啊，大乘教的说隐现，不现的时候隐不是没有。啊，它又叫圆的时候它能现，能现就是能生万法。啊，什么时候呢？大乘教上常讲一念不绝，一念，一念这个概念一般人不懂啊，现在科学家逐渐逐渐发现了啊，我们在经典上看到弥勒菩萨跟释迦牟尼佛的对话，世尊问弥勒菩萨，心有所念，凡夫我们六道众生心里起个念头，这个念头有几念几相是也，这经文上的话问了三个问题，这一念里的几个念，有几个相，有几个识，啊，几念是自然现象，几相是物质现象，几时是精神现象。你看一个问题问了三桩事情，弥勒菩萨回答一弹指32亿8000年，啊，单位是百千，百千是10万，32亿乘10万，320兆一弹指，我们现在是用秒做单位，一秒钟能弹几次？我相信年轻体力好，可弹七次，成七。啊，3×21就是2100兆，一秒钟，一秒钟里头，这物质现象。多少次的生灭了？2100兆次，就在面前，从来没间断，前念灭，后念生。
完全不知道，一点感觉都没有啊！啊，这个一念的起，就是业相，阿赖耶的业相。啊，一动一念起，阿赖耶出现了，阿赖耶家的这个一念人不生了，不阿赖耶就没有了。啊，阿赖耶不是真的。但是阿赖耶变现虚空法界，十法界六道轮回是阿赖耶变现出来的，就是在阿赖耶这个屏幕上出现的。啊，化身菩萨的屏幕上不会出现这个，没有这个东西。它出现什么？一真法界，就是诸佛如来的十宝庄严图。啊，极乐世界是属于这个。啊，所以极乐世界跟六道轮回跟十法界不一样。啊，他们已经圆满的转八识成四智。啊，那是一个觉悟觉而不迷的世界。十法界六道轮回是迷而不觉的世界，不一样啊！啊，现在我们第一个就是要超越六道，要超越十法界，才能回归到一真，从一真再回归到常寂光。就圆满了。这常寂光是老家啊，常寂光是真正的自己常寂光里面正是华严经上所说的一切众生皆由如来智慧德相，圆满具足。那么我们自己的智慧德相有没有失掉？没有，就是因为阿赖耶这三样东西障碍掉了。啊，阿赖耶的业相、转相、境界相，用今天科学家的话说，自然现象、心理现象、物质现象。这三样东西把我们的自信智慧德相障碍住了，这三样东西都是假的，都不是真的。啊，真正放下之后常寂光现前，啊，是常寂光里的本有的，啊，不是你心得来的，是本有的，这个要知道，本来有的。所以佛法大乘经上说，圆满菩提归无所得，你什么也没得到，你所得到的通通是自性本有的。啊，没有一样东西是自性没有你而得到的，没有这个道理。啊，这个常寂光变一切时变一切处，啊，是我们的自性，是我们的本体。学佛就是要真的。啊，下面这一条宝常菩萨表此经为一切诸佛之所宣说，这是真的。一切诸佛为众生讲经说法，这是第一经，这是普度众生第一经。啊，那为什么释迦牟尼佛这部经多次宣讲？所以传到中国来的梵文版本
不是一个相同的本。啊，证明佛在世间常识玄说。那么在讲其他经代说的就有将近200种。啊，都提到极乐世界，都劝人念佛求生净土。啊，附带说的。这三部经是专说的，专门介绍的。啊，是常识玄说。啊，这是度众生心非常恳切。啊，宝床。为什么说宝床表这个法呢？古时候佛很谦虚，不敢以老师自称。啊，那么他要教学生。啊，今天学校招生，在古时候看招生吓一跳啊。啊，那还得了啊。啊，古时候不敢招生，孔子不敢招生，释迦佛不敢招生。啊，那怎么样？找一个竹竿，高高挑的，上面悬一个床或者是幡，幡扁的。今天有活动，有办活动，欢迎大家参加。啊，圆形的，像飞机机场上的风筒一样，圆形的讲经教学。啊，佛今天在这边讲经教学，挂在旗杆上，大家一看，他喜欢的就来了，是你自己来的，不是我请你来的。啊，我讲的不好，请你原谅。啊，都是谦虚。啊，不敢以私自取。所以古人老师对学生，你看写信，后面居民的时候，有生，这老师啊，老师不敢称师，有生，有是朋友，啊，生是学生，是同学，啊，我们共同在一起学习，啊，哪有德行称老师？啊，老师对学生谦虚，学生对老师恭敬，啊，通通是表法。啊，老师表老师的法，同学表同学的法，啊，学生尊师重道。啊，老师希望学生都超过自己，最好的老师。啊，学生要不如老师，别人家骂老师，你没有好好教。啊，你练法。啊，一代比一代高明，这个社会会兴旺，一代不如一代，这我就完了。啊，所以老师一定帮助学生。啊，在老师这个基础上更上一层楼。啊，这老师的愿望。啊，所以中国古时候的进贤观啊，值得提倡。意思好啊，啊，后面比我高啊，啊，进贤观，你看从前做官的帽子戴的进贤观，像楼梯一样，前面一层地，后面一层高出来，那就是后面表后一辈，啊，后一辈一定在我之上。
啊，故说衣服是礼服，啊，帽子是礼帽，里面含义很深。啊，现在没有了，满清亡国之后，啊，政府就没有治理作用，啊，没有理由将来在历史上成为乱世，啊，政治没有上轨道，啊，社会没有安定，所以玄奘是表说法。啊，那么以后进一步翻床上啊都写活动，而不是做法会。啊，这个翻上写的阿弥陀佛啊、哦、这是庆祝净土宗的活动。啊，如果床上写的是大乘无量寿经，我就晓得今天讲堂里讲经讲无量寿经，把经题放在上面告诉大家啊，所以听众是自己来的，没有人去邀请啊，这是谦虚。底下第九段，至上即根菩萨表此法真大涅槃，智慧最上。啊，极是极尽，极尽之根呢、啊？啊，一切菩萨的行愿，就是普贤十大愿望。一切修行就是为求根本智，最上智，这智上表的意思。一切修行最终目的就是证大涅槃，回归自性，这是即根所表的。啊，非即非照，即而恒照，照而恒即，即照同时。而这个最高的目标啊，就在此地，至上和即根，显现无疑。啊，圆满的智慧从哪来的？从即根流露出来的。啊，即根慧能大师见到了，他五句第四句说：“何其自信，本无动摇。”那就是自信本定，自信从来没有动过，从来没有摇摆过。如如不动，所以不动是真心，起心动念是妄心啊，这个一定要知道。那其念阿弥陀佛呢，也是妄心，这个一定要知道。阿弥陀佛与自心本定最靠近，它是虚妄的，是虚妄的核心。只要你心里头没有它，它就是自性啊。所以我们用这个方法贴近自性的核心，阿弥陀佛。到了西方极乐世界了，这一句脱落了，就跟阿弥陀佛完全一样了啊，回归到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谁？是自己。
是自己的真心。啊，这个方法巧妙到极处。啊，念阿弥陀佛不是念别人的，是念自己的几根的。啊，就是自信的核心。从自信核心上流露出来，就是究竟圆满的智慧，叫智商，叫根本智。啊，般若经上讲得很好。般若无知，无知是根本知。他其用无所不知。啊，那么现在一般人求知，求知识，求知识有所不知。他有知，有所不知。不知道东西太多了。啊，学佛的人菩萨无知，你去向他请教，他无所不知。啊，你随问他随答，他没有考虑，没有想一想，这我要怎么去答复？那要想一想，就变成有知了。啊，有智是从阿赖耶生的，无智是自信流的，不一样。啊，这个世间法里头没有的，所以佛法最难就难在此地。啊，中国的儒跟道跟佛靠近，没有入佛法。啊，用佛法。智慧来解释儒跟道的经典，把儒跟道向上提升。虽向上提升，它还不是的。啊，为什么不是的？它因为没有几根。啊，几根是大定。啊，它有定，但是不是那个大定。啊，这是究竟圆满的大定。啊，所以急而常照，照是智慧，急是体，照是用，像一面镜子一样。啊，镜子如如不动，外面现象完全照在里面。啊，佛法也常用水来比喻心。水在静的时候，没有染污，没有风浪，平静，像一面镜子。啊，外面境界完全照在当中。啊，它染污了，它动了，动了有风浪了，照的作用失掉了。啊，不是真的失掉。暂时失掉，它恢复到平静，平没有风浪，静没有染污，它照的那个作用马上显现。啊，佛教人用这个比喻，用这个理论，你要想有智慧，智慧是你本有的，你智慧多大？无量无边啊，真的变法界虚空界，过去现在未来无所不知，你确实有这个能力，你丧失了，你只要天天能静下来，智慧就现前这个很重要啊，静不下来不行，静不下来生烦恼，不生智慧，
静下来，清净心，生智慧，不生烦恼。啊，四十二愿，第十愿，啊，第十二，定成正觉。这个语气非常肯定，必定成正觉。啊，正觉就成佛了，就是是至上和即根。啊，这就包括这两位菩萨的表法。所以至上我们要有肯定信心。啊，问题呢？问题是即根。我们现在用的即根是第二个，不是第一个。第二个等于第一个，第二个就是第一个。阿弥陀佛，就这一句名号啊，你都要认识它，你要会用啊，念念都是阿弥陀佛，你就决定往生极乐世界，你就决定证得无上菩提啊，定成等正觉啊，定证大涅槃啊，十大愿王道归极乐，就是俗证摄相之体啊，十大愿王化身菩萨修的普通菩萨不行，要化身菩萨。为什么？化身菩萨真正契入真心的境界，他用真心，不用妄心。啊，真心是《金刚经》上后半部所说的：无我见、无人见、无众生见、无寿者见。见是什么？念头。前面是立相，是破相，后面念头都没有。啊，我人众生念头都没有了，所以前面破四相容易是小乘，后面破四相是大乘，破四界。啊，不起心，不动念了。前面是不着相啊，后面连见都没有了，真正干净。啊，那是即根。啊，能生无量智慧。下面第十五愿，寿命无量，呼应即根，自心本定的寿命无量啊，即为根本，照永无穷啊，其用就是照见，照见是无所不知。啊，照而常即，这就是寿命无量。照清清楚楚，智慧显现，如如不动。啊，如如不动就是寿命无量。
是真谛门啊，完全是真谛，不是虚妄啊。十法界六道轮回全是假的啊，它不是真谛。为什么？它是生灭法啊，一念不动的这些现象完全没有，像做梦一样啊！你醒过来之后，梦里头痕迹都没有，你再找不到了。《金刚经》上一首后头一首偈子说得好：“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有为就是有生有灭。啊，真的是梦幻泡影。啊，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佛劝我们要有这种看法。啊，它不是人假的，假的不要放在心上。它对你没有影响，不会造成障碍。放在心上就影响，就干扰你了啊！所以自己要有定，如如不动啊，在一切时处、一切时、六根接触、六尘境界，看得清楚，听得明白，不放在心上啊！心上只有一句阿弥陀佛。这是净宗用的方法啊，念念都是阿弥陀佛，除阿弥陀佛之外其他杂念没有，妄想没有，这真正念佛人下面第三个大段丙表行门即为正事啊，第一个小段，信慧菩萨表信为真正善根，信确实是真正善根，很少人有啊，完全相信这个人，他就决定的生极乐世界。心里头多少都有几分疑惑，这就造成他的障碍。那他能不能往生呢？那看他最后一念，最后一念还是带着疑惑，就不能往生啊。最后一念的时候，如果纯信没有丝毫疑惑，他就往生了。这一点重要，所以助念助什么？帮助他在最后一念呢，是阿弥陀佛，提醒他这个不能忘记，不能有疑惑，这个助念成就无量功德啊。很多助念的疏忽这一点，不知道啊，到临终去摸摸他的头啊，热不热？那就坏死了。如果你摸他生烦恼，他不高兴，发脾气，他到地狱去了。这个海鲜老和尚说：“助念不可靠啊，一定要自己。”自己有真心真愿可靠啊，平常养成一个决定没有怀疑啊。下面文上说，信为道源功德，长养一切诸善根，华严经上说，佛法大海，信为能入，
这大智度论是讲的啊，念佛法门心尤为重要，是一切善根当中的善根，是入门的钥匙。啊，那么讲经，为什么？就是建立信心。为什么有怀疑？这个疑的根如何拔掉？就是经教。啊，经教要怎样能够入？要真诚心，要清净心，要恭敬心。我常常说这三个，你没有真诚，心不清净，没有恭敬心，佛菩萨来跟你讲，你也得不到受用，这是真的。可见这个东西重要啊！啊，全在信心呢。一般人信心建立两个根，一个根是自己善根，过去生中曾经学过，那这一生当中遇到了阿赖耶识里头含藏的种子起现行，这是一种啊，有这个善根的，虽然不认识字，没有修过经教，他能成就啊。第二种善根就广学多闻，从经教里头建立信心啊。若不从经教的信心升不起来啊，要深入经藏啊。那么现在讲经的人少了啊，在我这一代，我们年轻的时候，上一代讲经的老和尚大概只有10个人左右，中国这么大，人口这么多，讲经的只有10个人啊，这在显示出佛法难闻，人生难得，佛法难闻，遇到要珍惜啊，真正帮助我们断疑生信，这是无量功德啊。那么现在越来越少了啊。末法时期，《楞严经》上所说的“邪思说法如恒河沙”啊，什么邪思？用自己的意思来解释佛经由此可知讲经之难啊。古人出来讲经开悟，没有开悟你怎么能知道佛的意思那现在讲经应该怎么讲？黄念祖老居士给我们做了榜样，用经来解释经，用祖师大德的开示来解释经。
这就对了。啊，我们学讲经，早年听到佛门里所说，错下一个字的转语，堕五百世业护身，就吓住了。讲错一个字，果报畜生道去了。在畜生道做狐狸，做多久啊？五百世，这狐狸死了，还脱狐狸胎。拜丈大师的典故是真的，不是假的。谁敢发现出来讲经？啊，我们不敢出来。老师劝我，我不敢答应。啊，最后老师告诉我，那经以后没人讲了。啊，这是一个严重问题。没人讲了，佛法就灭了。我们要续佛慧命，要把讲经传下去。怎么讲法？讲古人的注解，讲错了的不是我的错，注解人他负责任。我只要没有把他的注解讲错，那我们这才放心了。所以字字句句都有根据，绝不能随自己的意思去讲。啊，参考科学家的报告，先科学报告佛经上真有。啊，真能对得上号。啊，对不上号不可以勉强。啊，真正能对上。不容易啊。啊，所以这个信决定要建立。啊，我们相信佛绝不骗人。现在人骗人的太多了，人的话没有人敢相信。啊，这是这一个时代传法最困难的地方。啊，不像科学。啊，科学用妄心信。啊，佛法不行，佛法用真心，经典真心流露出来，用真心去感受，能听懂。用妄心，一定把意思听错了，听歪了。中国传统文化受佛教影响很大，所以都用真心。啊，如用真心，道用真心。啊，佛用真心比他们用的纯。啊，用心不一样，领会的不一样。啊，那么讲解，在日常生活当中、工作当中，也不相同。四十八愿的核心，第十八愿，生念必生，极为重要，就是至心信要，就这四个字。啊，为什么临命终时生念得生？啊，我们见过。啊，我在84年见到在美国一位华侨，周焕达，
啊，那个人是临终，一生没有遇到佛法，没有宗教信仰，他们一家人，啊，在马里兰州开了一个面包店，啊，得的是癌症，癌症末期，遇到我们，啊，来求帮助，我们看了他，确实没有办法再恢复了，所以劝他念佛求生净土。这人有善根，一听说极乐世界生欢喜心，他就相信，他就接受，告诉他家人不要找医生，不要找药物，你们大家都念阿弥陀佛送我往生。三天三夜他走了，啊，这是让我看到一个例子，生念必生。啊，确实这四个字他具足了。知心信仰。啊，这个后头不念落，念要，要是念取舍，爱好。喜欢极乐世界，啊，相信极乐世界，喜欢极乐世界，他去了，啊，智心是真心，真诚到基础，啊，才能往生。所以他表阿弥陀佛慈悲摄受我，无逆施我十年必生。啊，这是忏悔往生，会以众生信心力量，所以信是心是福，信阿弥陀佛加持我，是心作福，信自信他，同时起作用，这个成就了。啊，而第三十五愿一生不除，也是会于众生最高的成就，最高的地位，令众生见此闻生决定信心。佛没有妄语，不会跟你开玩笑，啊，不会来诱导你，不是的，他说的话是真的，他的方法很多，用不着来诱导你，啊，如果你发现佛有一次是用妄语，啊，你就对佛完全不相信了。佛教学没有妄语，啊，戒律里头为救度众生有方便，啊，猎人追赶一个猎物，走到三岔路口跑掉了，有人看见，猎人问他，你有没有看到小动物，人说没有看见，或者说把他指错方向，我看到从那边走的，啊，这是大妄语，这个妄语佛赞叹，为什么救了两个人，小动物保全他的生命，猎人免了杀生，双方的利益，啊，佛劝你往生极乐世界，这不是假的，阿弥陀佛不是假的，阿弥陀佛所说的话也不是假的，你到极乐世界决定成就，啊，到极乐世界帮助你达到最高的结尾，一生不除啊，跟成佛就一个阶级，一个台阶，再上去真的圆满佛果，极乐世界真正不可思议。愿会代表发愿，众生发愿，
也代表弥陀大愿。啊，性和愿是一体。不能分割。真心愿切，心不真，愿就不切。啊，所以心愿关系非常密切，它是一体。四十八愿的第十九愿，闻名发心，就是众生之愿跟弥陀大愿感应道交。啊，众生闻名而发菩提心，弥陀又加持众生闻名，真的发菩提，而且帮助他坚固不退，就靠一句佛号绵绵不断，铸成坚实的长城，令一切善根增长而不失去。海贤老和尚这一句佛号念了92年，就像长城一样，一句佛号啊，没有杂念，没有妄想，不妨碍生活，不妨碍工作啊，不妨碍处事待人接物。他一切时一切处，一句佛号在心中没有舍弃，这叫真念佛人呐、啊！心里只有佛号啊，纯净纯善，没大妄想啊，没有杂念的、啊。有妄想有杂念造轮回业啊，念佛人多，往生的人不多，什么原因？凡是专心的多念佛多往生，心不专的带着有杂念的还继续搞轮回。所以不能不放下，不放下就错了，放下就对了。啊，第二十，临终戒瘾；第二十一，回顾得生，与前面所说的第十八愿，生念必生，这都相结合，是四十八愿当中，阿弥陀佛最慈悲的摄受体现。啊，又第十六。声闻无数啊，令当生者看到极乐世界，圣众、阿罗汉、菩萨无量无边的那个地方，无有众苦，你才能够坚固心愿，持名念佛。这都是愿会菩萨表法的。下面相向菩萨表戒定和乘船，向戒定真相啊！啊，我们在扩诵的时候，先烧一炷香，提醒自己，香代表戒定。代表乘船是香烟，随着风远处都能闻到啊，去这个意思啊。所以香下名号对应的是四十八愿第四十三，宝香普熏啊，极乐世界宝香普熏，
无量无边诸佛刹土，为什么我们没有闻到？我们有业障啊！海贤菩萨表法，拿着《僧赞诗》这本书照相，旁边几个人都闻到异响，那就是极乐世界的宝相啊！他们闻到事情有两三分钟啊！我们相信有很多同学都有这个经验啊，我们也有经验，在美国，在达拉斯，陈大川家里，啊，晚上月光很好，我们有七八个人在那里讨论佛法，啊，突然一阵响，差不多有五分钟的时间，很长，每个人都闻到。啊，这个香从来没闻过，不是人家燃烧的香，也不是花的香。啊，这都是佛菩萨给我们来做证明。啊，那么闻香见光，这是常有的事，很多同学都有这个经验。啊，可以证明这不是假的。表虔诚恭敬供养三宝，如十大愿望，从礼敬诸佛入门。这个要修啊，对人要懂得恭敬的，要懂得赞叹的。你看善财五十三财，首先礼敬，接着赞叹，然后才请教。啊，礼敬赞叹是大乘菩萨的礼貌，决定不能批评，决定不能回谤。啊，批评回谤，造的罪业很重，那是灭佛法。礼敬赞叹是心佛法。你是个佛弟子，你是要佛法心，还是要佛法从你手上，从你口中灭亡？这个因果责任你都要背。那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分享学习到此地啊，下面这一段丙三下面这一段我们下一堂课再学习啊，这些非常重要，不能落实到生活，不能落实到工作，等于白学了啊，而且这是基本课程，戒定慧三学啊，是我们修学必须扎这个根。我们现在很多同学都没有认真去做啊，学了教不起作用，那这个很可惜。今天我们就修到此地，谢谢大家。大众请起，至诚感恩师父上人。